起梯子。知道了。哎，好了，瑞不提，出来吧。慢慢的上来吧，我害怕。没事的，瑞菩提，有我们在这里呢。好了，那我放下去了。哎呀，真是万幸！你真棒，瑞不提。谢谢。很好，下面看我的。哎，还好没出事。谢谢你们。不用客气。你慢一点儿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罗伊，救生梯已经升到屋顶了。好的。威勒先生，您小心一点上救生梯吧。哎呦，朝下看会害怕的，您朝前看。好好。哎呦，干得漂亮，可以了，罗伊。好的，舷梯要下降了。别担心，威勒先生，马上就好了。嘿嘿嘿。浩里，准备好了吗？嗯。嘿。现在放心吧，斯普奇，马上就把你安全的救下来。瑞普提，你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带你离开这里。别担心，我先救斯普奇。好了，海莉，斯普奇就拜托你了。好的。嘿。波利，我快掉下去了！瑞普提。搞定了。海莉，什么事，Polly？看起来我们是来到蛇窝里面了。什么？我们出去之前，帮我们看着洞里的情况。好。太好了，罗伊，把特瑞奇拉上去。好的。天哪，这里真的好滑呀！你自己能行吗？还下得去吗？别担心，这算不了什么的。我走了。海莉，我们准备好了。知道了，罗伊，你可以把斯普奇拉上来了。好的。终于得救了！太好了。我们开始吧，罗伊。嗯。布鲁尼，哈利哥哥，没受伤吧？没。刚才肯定很害怕吧？不过你表现得很棒，我马上就带你出去。原来是因为这个呀，我们得马上上去。罗伊，现在可以拽上去了。好。布鲁尼，哥哥在下面看着你，你不用害怕。波利！怎么了，波利？
我们没事。很好，用力抓紧，我重新往上拉。布鲁宁，吓了一跳吧？现在我们可以上去了。好。斯普奇，开始了，稍微忍耐一下。知道了。哇，很有效果！面粉落在斯普奇的身上，渐渐就可以看到他的样子了。嘿，好了，罗伊，你继续撒面粉，让我们能够看到斯普奇。放心吧，安巴，走。嘿，嘿，罗伊，稍等一会儿，快好了。没关系，我可以坚持。可以了，波利。太好了，来，大家抓紧点儿。罗伊，你没事吧？哦，我没事，别管我了，大家先赶紧灭火吧。好。好了。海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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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醒啊，海莉！罗伊。来，我们赶紧离开这里。海莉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在这儿。海莉，坎普呢？坎普很安全。很好，赶紧行动。风太大，火势蔓延了。整个森林都要被烧毁了。全都后退，我来试一下。坎普，冷静一点。海莉，你马上把坎普挂到吊车上面。嘿，嘿，坎普，没事的，坎普。罗伊，慢点往下放。好的。好了。得救了。感觉现在事情才有点头绪了。做得好，海莉。往下点儿，再往下一点儿。好了。
准备好了，波利。好，开始吧，罗伊。罗伊，现在可以放下来了。好的。谢谢你们。不客气。海莉，好嘞。罗伊，现在放下挂钩，让湖泊着陆。好的。风太大了，都快失去平衡了。等一下，我来帮你。安巴，这里交给你了。好的。开始吧，罗伊。好的。罗伊，准备好了？哦，准备好了。罗伊，放下挂钩。知道了。好了，波利。开始吧，罗伊。小心，小心！我害怕。呀呀！罗伊，你再试一次吧。没问题。